他就跑那些呀，就再有这些。这个得一块红红吗？没有，是个男的。没有。嗯，对对。他比那家的大不大？那家的红的毛比谁都大的。他爸看到有，看着大的也不知道有这个圆，这个稍微大吗？啊，你看，我感觉这个得有块红红，都长裂头了。哎呦，可多了。大，我去找去。你们家红薯也种这玩意儿？咦，用脸拉，把它都拉开。厉害不？Oh my god！我跑红天给我录上去，呀，不给你录上咋整？就是。一推墙好几个。可我叫他看这一口。越出来提劲，那个没，越说越提劲。这上海看老板大我都不喜欢，是不是？一会儿4块4块钱换。我们的品种不一样的。
带一个小孙子，这父母还这么好。